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张老师，来锵一声。今天的主题，我们就来谈一谈如何使用这种香道的工具，然后来点我们这个莫那沉香，不会太难。如果你们有买这种工具，要注意看哦。这么简单，来第一个莫那沉香，来把它打开。它有3个工具，先把这个拿出来，调根型的，然后这个工具打开，就这么简单。来，慢慢的把粉放进去，慢慢的，不急，从从容容，要从从容容，实在是好。稍微简单跟它压一下，压一下，好，简单压一下，压好了，这个这样子把它盖起来，盖好了，翻过来，然后打开，就一个尖塔，这个就可以点了，就这么简单。那另外一个方法，这样就可以点了。另外一个方法就是一样。你们一样把它装一下，把它装满。装满的时候要注意，这个有一个，把它弄平一点也可以了，弄平一点。你也可以直接放到哪里？放到这个炉里面。这个炉里面，一般来讲，炉盖着一样，它也是一个尖塔。然后我去买一个打火机，把它点着，就这么方便。那一般来讲，我是这样看的。如果说你是在做那一种比较高度的修行工作，我认为你要这样做。那如果你只是普通的，一般希望能够自己能够定静安律得的人。一般来讲的话，是可以这样摇一小部分，然后直接放到碗里面去，就点就可以了啦。那是这样子看啦，点这个不怎么难。那点完之后，这里有一点渣渣，再用这个刷子擦一擦。如果你放在这个上面烧还是有灰烬，找一个地方把它倒掉就好了。倒到这样就好了。这个就是我们示范的这一种香道工具的应用。现在有一个重点在这里为什么我们要使用这种莫那沉香？为什么要使用莫那沉香？主要是这样子啦。这个沉香的功能，一般来讲5个：镇宅、挡煞、除秽、升官、发财。那有的人他不要这5样，公务人员这个起码可以让你比较有贵人。各位要知道从今天以后，这个地球的经济状况不会太好，只会越来越竞争。有时候人生无奈，你知道吗？无常、无奈、无能、无力。这样讲好了，每个人都想要变革，都想要改善这个世界，可是你常常力有不逮啊，你的能力就没有这么强。这个时候你要怎么办？既然你不能改变外面的环境，只能够改变自己看这个世界、看这个环境、看这个事件的观点。有时候人生很累啊。我认为各位很多的朋友在家里都想要在事业上、工作上、感情上、财务上希望有所突破。可是你有没有感觉到一个东西很奇怪？什么东西？金樽清酒斗10千，玉盘珍馐值万钱。停杯投箸不能食，拔剑四顾心茫然。你有冲天之志，就不晓往哪边冲，也不晓得。我不是跟各位讲吗？1、2、3、4、5，金木水火土，方向比速度重要，选择比努力重要。你想冲不想哪边冲？为什么？因为有一个你看不到的东西在干扰你。你点这种莫那沉香就有一个好处，什么好处？它可以让你静宅。
叫做除秽。想想看，各位想一个问题，在你今天的过往的岁月当中，度过了很多的假日，为什么有的假日放假的时候，你起来心情很愉快？有时候你起来的时候很奇怪哦，负面情绪特别高，有一点 melancholy， 有一点 depression， 有一点忧郁，情绪就不好。那不是相同的床吗？相同的房间，相同的空间，相同的你，为什么情绪差那么多？这就是我常讲的看嘛，业障的影响。你能够做的，就是把你居住的空间，包括你的套房，包括你的客厅，包括你这个房子，透过这种莫那沉香，给它做一个净化的工作。第一阶的灵，第一阶的堪玛，二的堪玛业障，它会走。第二个，好的灵会过来，好的灵就是会给你正向的能量。各位还是那一句话，不要太迷信，不要太怪力乱神。我们讲是一个磁场会影响你。为什么你到郊外去，看到新鲜的花，看到翠绿的树，看到小草会很愉悦？因为我们现在就是一个水泥的森林啊，很不愉快。尽量接触大自然。我们不可能每天24小时接触大自然啊，也不能每天去，因为怎么样？我们要工作，所以这个时候最好的方法，关门闭户，掩财飞，在家里静静的，夜下无人，低已时，弄一点沉香，莫那沉香。为什么叫莫那沉香？因为这个沉香，它的原料来自海南岛，来自越南，来自印尼，有一点比例上调整过。你用了这种沉香，比较有机会打开你隐藏在心中的莫那寺啊。莫那寺你只要敲醒莫那寺，会让你有机会知道你累世的恩恩怨怨。所以有时候各位要注意看这个点，吉凶祸福有来由，但要深知不要忧。只见火光烧润屋，不闻风浪覆虚舟。我要让各位知道，打开莫那寺之后，你这辈子的荣华富贵，你不会太骄傲；你这辈子受到很多委屈，你不会很难过。为什么？吉凶祸福就是有来由嘛。你只要深知，就不会忧。为什么现在人那么痛苦？我拼得要死，为什么事业失败？为什么做得妻离子散、家破人亡？我不是做了很多善事吗？会不会这样埋怨？会啊！你看那个坏人，每天贪污舞弊，又升官，又干立委，又干市长，又干县长。这就是各位不清楚你的上辈子嘛，现报、申报、后报。如果你可以了解你上辈子，了解你上上辈子，了解你上上上辈子的恩恩怨怨，你这辈子会怎么样？你碰到不好的事会一笑置之，你碰到好的事也不会太挂碍，了解吗？这就是我们做这一支粉莫那沉香最大的一个动机。各位有空点点，会让你的心灵更加的沉静。一个人最大的敌人是谁？不是外面险恶的环境，是你自己。你要懂得跟自己协调，去认识你自己，去面对你的身体，去处理你的身体，然后慢慢的把这个身体的诸缘放下。这才是我们这一支莫那沉香真正的功能。你要跟他协同的，要跟他沟通的，要跟他妥协的，要跟他说服的，不是这个环境，你内心深处这个观点。所以各位要了解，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。一样，喜欢老师这个视频，按赞、分享、加入订阅、开启小叮当，不要忘了，小小的亲切可以推动世界。莫那沉香点，心诚则灵，还是那一句话，心诚则灵。福乃利用业，我讲过 N 次了。好了，今天就讲到这里，祝各位平安喜乐。